有客人点大王蛇，拿条蛇给他们看，我真的会下去，在那个蛇缸里抓一条蛇出来，然后拿着头拿着尾巴坐电梯跑到包房门口，在戏上捆一捆。在我旁边的这位绅士身份非常的复杂，神秘的经历，尤其是跟我背后的这条黄河路有关。一点点。李李的至臻园的算是前身了吧？泰盛园，据说它的包间非常的难订，越往楼上的包房越贵。咱们尝尝看，吃吃看，品品看，30多年了，到底怎么样？一个30年就地重游的神秘人，再加上一个从来没有来过黄河路的鸟姐，我们今天去探一探。走。以前生意也是这样吗？说实话，我有20、30年没有到这里了，有一段这个经历吧。至少说，我们每天下班了以后都要到这里来吃夜宵。自己饭店下班了，一群做菜的人跑到黄河路来吃夜宵。我是跟汪小姐是一个群，31009。这一看就是看过《繁花》的哈，跟我一样在追。虹口区，你的外号叫什么？大鼻子。虹口大鼻子。因为我以前没有那么胖，所以鼻子比较明显。现在呢，上海话叫胖了没抓空的。啥意思？就胖得很厉害，结棍。富态在这个肚子上面，可能跟你做餐饮有关哈。大厨的肚子都很，人家都说大厨肚子是个海绵嘛，然后只会往里吸，不会往外吐。你肚子里不光是有这些美食美酒了，应该还会有些墨水吧？那书不是都一直没出嘛？还有在写书，是下一本《繁花》吗？我本来想写关于厨师的一些故事。如果你看黄河路，它就是有正面有反面，正面是我们说所谓的繁华、光怪陆离各种人，反面是后厨。宝总，他当时进这个至臻园的时候，就一定要走后门，对吧？对，后弄堂走到外面，烟一点，抽着，人家里面叫了菜来了，快点啊，又进去了。厨师都会来黄河路吃宵夜，是因为这儿真的很好吃吗？前上海有几个娱乐项目呢，下班了以后跳舞，去歌厅唱歌。咱们以前唱歌的是拿着一个大歌本，上面有编号，有 A1010几 A1010几，这一看就没少唱。然后我们要唱歌了，就拿个小纸条写上去，交给服务员，服务员会在大舞台让你喊几号桌的，你们的歌到了，你就上去唱。所以以前上去唱歌的人还真没有唱得不好。另外一个呢叫 disco 跟交谊舞，有弹簧地板的，没有弹簧地板的。弹簧地板是个什么？不知道吧？叫木地板，它其实是这样拱起来的，它在上面跳舞啊，它会有弹性。95年以后，我们开始打保龄球，但吃夜宵一直都有。以前上海讲花钱2条街，乍浦路、黄河路。乍浦路会比这里呢更平民化一点，更亲民一点。上海话当招募是比较多，什么赚钱做什么那种。我知道了，北京话叫倒爷啊，差不多了。像阿宝这种打扮的人，我们以前也有不多。我们92年的时候，我买的第一套西装是枪脖领双排扣，但是宽松的那种，跟草蜢的那种衣服一样。但是有个几件套，太子裤、小裤管、大裤屁股。上海话里边叫伊斯高，有这个牌子，现在还在卖，是个皮鞋的品牌。我们叫官版伊斯高，要穿黑袜子，还不能穿白袜子。上面呢是梦特胶，加上一件银色的夹克，这银色夹克叫伊里，就是我们说的艾里，就是那个法国牌子。EALE， 全部的套装啊，这是行头标版。那个时候是不用皮夹子的，我们所有的钱全是这么卷起来，皮筋扎好塞后面。另外一个大哥大，有项链的戴项链，没项链的大方戒，挺有趣的一个年代。现在上海有个外号叫魔都嘛，我觉得那个90年代的感觉比现在可魔幻多了，翻云覆雨的感觉。就今天可能是个穷光蛋，明天就一下变成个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其实跟这个片子有同步的，或者有共情的，或者有那种代入感的，还真的是我们这个年纪的人，就是90年就已经在社会上混。当时我们那条弄堂里，我那些叔叔他们都会去国外，日本啊，去美国呀，去打工，他们也会回来。我记得我喝的第一罐的易拉罐汽水是1985年的时候。我喝的第一罐可乐是玻璃瓶的。上海以前是有玻璃瓶的可乐，而且是1.25升，12瓶一个塑料格子，1升装的玻璃瓶可乐。老客人或者比较有身份地位的人就比较容易订包间啊。比如说我们走到门口，我们那时候就享受那种感觉，有人喊你，很有尊崇感。今天的这一大桌子菜，说实话，鸟姐来是不太知道怎么点的，毕竟呢，鸟姐只看了《繁花》里边的那个至臻园，只知道那个叫什么来着？仙鹤神针。哎，不，还有一个就是之前那个魏总点了一个《霸王别姬》，霸王别姬，对吧？他每桌都送一个，霸王别姬，其他的就不知道了。所以我专门请蒋叔，真的是这个上海的厨师界的某个人。今天我点这个菜只花了3分钟，是吧？就跟他们家一样，闭眼点菜。今天点的菜呢，其实都是30年前就已经有的菜，就感觉都不太贵的样子。其实本帮菜就没有特别贵的菜，有一些菜真的是香港和广东厨师带到上海来。以前呢，所有的饭店门口都有个鱼缸，上面会写4个字：生猛海鲜。你要点贵的大王蛇啊，那个算了，我真的是比那个灵红还害怕蛇。我一直很自豪跟别人说，在最辉煌的时候，我大概一天要杀掉60、70条、100条。哇，我师傅跟我说，来，5楼包厢有客人点大王蛇，拿条蛇给他们看，我真的会下去，在那个蛇缸里抓一条蛇出来，然后拿着头拿着尾巴坐电梯跑到包房门口，在戏上捆一捆。人家那种老板就是啊，就这条了，我们都会问服务员说，这桌客人有没有钱，看起来有没有钱，然后条大的抓呀。哦，以前有5、6斤的大王蛇的，很粗这么粗。
最期待的是客人说我不吃胆，不喝水，我们会拿个小杯子。客人如果要胆的，我们会倒上白酒，把蛇胆放进去，另外一边呢也倒上一杯酒，把蛇血放进去。客人都不要呢，我就蛇胆蛇血全我了。所以你现在就比较眼睛好，皮肤好，糖椒牛柳，水晶虾仁是一直有的了。不错，它冷掉了，但是没有什么腥气。它不可能腥，但是你会吃到淡淡的苏打味儿，是吧？真正的虾它会比较的硬，那它怎么会变成这样呢？它就是用冰块去用手打放盐，其实让它重新上筋，它吃起来就会有弹性，对，颜色会变淡，因为虾一烧就红嘛。这个还是标准的叫母子菜。水晶虾仁不是某一个传统饭店里发明的，我记得我刚出道的时候，90年那个时候就已经有水晶虾仁，那时候上江的我们叫砧板师傅，有协配嘛。这道菜对这种人来说拿手，他不愿意交给别人。所以这是本帮菜是吗？本帮菜和本地菜完全不一样。本地菜有川沙菜、南汇菜、嘉定菜、松江菜，本帮菜跟那个地方没有太大的关系，有借鉴没关系。本帮菜最出名的人也是从闵行啊，就我们现在说的那个叫三林地区，三林的那个叫菜刀帮、蚕刀帮，他们到了市区开始做菜，把本地菜的一些元素带到了本帮菜里面。本帮菜最早是以安徽人的徽菜为基底，它也有演变的过程，从又咸又辣，味道很重，慢慢的变成了五湖四海都有。你可以找到粤菜的影子，可以找到川菜的影子，可以找到各种菜的影子。比如说我们现在去进贤路，进贤路里面就有很多叫干烧鲳鱼，有没有？干烧是四川菜的很有名的一种做法，但是上海干烧和四川干烧没啥关系。但有江南特色的，比如糟货，大家看啊，如果我们吃到的水晶虾仁是这样大小的，那么白的，基本上你可以在它的垃圾桶里找到一个包装袋，上面写的江苏什么城。其实这些功夫很难做，年轻厨师他根本不会。餐厅里要出这道菜怎么办呢？去买那种已经香好的虾仁，拿过来直接炒就行。但是呢，你看它是又有红的，又有大大小小的。我个人认为他们就是在这里自己上姜的，这给平反了。所以这道菜的关键是上姜，它其实味道本身就放一点点盐、一点点糖，放一点点白胡椒粉，勾个玻璃芡就结束了。确实配了醋以后的这个滋味更好。其实本帮菜呢，真的还没有什么特别好的或者特别大的菜，有一些冰糖原蹄啊，以前结婚的时候会有一条大的鱼会有。就我这个年代，小时候是吃不到活海鲜的，我们吃的一种鱼叫马面鱼，你知道吗？听说过。上海人叫虾饼，这种鱼放点咸菜烧很好吃。还有一种叫马鲛鱼，马鲛鱼烧咸菜、烧冬笋、红烧啊，然后呢弄一点炸鱼，河里的炸鱼过来，烧一点鱼冻，早上起来一碗泡饭，鱼冻往里一放。我就知道上海人对泡饭有执念。你看这个宝总也是，就是吃什么山珍海味都吃的索然无味，就是最后吃那么一碗泡饭。你看有一些很早点心，油条、小笼包、白粥，以前叫双职工家庭，就父母都上班，家里就一个孩子，这晚上就在都是泡饭呀。泡饭有啥好吃的？米饭泡了水，倒一倒，弄一点腐乳，腐乳是高级菜啊。我们吃最多的是什锦菜，扬州的，北方统一叫咸菜。但我们的咸菜好多种咸菜，上海人嘴巴里说的咸菜一般指的是雪里红，拿来还不能直接吃，得炒。我们酱瓜是好几种啊，有小酱瓜，是扬州的小酱瓜、小青瓜，还有小乳瓜，还有呢崇明的大包瓜，老黄瓜这么大一根，切成末，拌上麻油，拌上那个炒过的那个毛豆，太美。糟四宝。上海的糟还其他地方糟还是有一些区别，没有那么浓烈，主要体现食材本身的味道和些许的酒味和糟香味。糟货里边最让我钟情的就是里边有酒，我觉得一切有酒的美食就特别的上口。糟货夏天吃比较多，然后呢，现在我们冬天也吃啊，是因为它下酒比较好，比较清爽嘴巴。先是酒香，酒香之后会慢慢有这个虾的鲜甜。但是我可以保证他们的糟卤是买的现成的，牌子我都知道。你是来开台的吗？吃饭就是图一乐，对不对？和谁吃什么，吃什么已经不重要了，和谁吃很重要。花了500，他给你100的东西，那你可以适当的翻毛腔、吵架。你还不吃个环境？你说你要做大堂，外面巴拉巴拉好吵，他跟你说包房稍微贵一点什么，你不用那么吵。但我们小时候可没有鲍鱼啊，我们一般都单点一个糟毛豆啊，或者一个糟肚子。哎呀，肚子好吃。还有糟黄鱼。以前我一直教我的学生有个东西叫吃河虾，吃进去什么样，吐出来还是什么样，肉没了，河虾还在，就吃进去是一只虾，吐出来还是一只虾，这得练。这北方人的舌头真不灵。上海最有名的嘛，一直在吵架的一道菜嘛，草头圈子。圈子还不只是猪大肠，所以要说清楚。还有啥？大肠里的东西吗？对，如果是大肠里的东西，那不能吃。这叫肠头，它比较厚，这种呢叫圈子，就这么一段，不多。没有那么长的怎么办？我们穿肠子，我们就拿一个水，拿肠子翻过来冲进去，翻过来冲进去，肠子一层套一层，一层套一层，两头扎完了以后放水里煮。我们管那个叫潜水艇。下面那个菜很多地方不吃的，这个菜只在上海叫草头，苏州就叫金花菜。我们北方没有南方这么多的蔬菜。我山东亲戚跟我说，你们怎么吃猪草啊？喂猪的。对，它嫩，1斤草头出7两，这个是传统本帮菜。
其实还是跟黄河路有渊源的。我有些同事，当然是老师傅了，下班以后赚外快过来颠锅来，我们有时候也会来替班啊，来我今天晚上没时间，你过去帮我烧菜，来就过去烧菜这样。我90年开始工作。哎，你还真的是赶上了繁花的那个年代。对，那个年代我们在这里就属于校草，我们也有心目当中的女神啊。女神都是老板娘吗？不，我们的餐厅经理啊那种太漂亮，那个时候就在我们眼里就是那是个女神。现在的服务员好像没有那么重视颜值了，那会儿好像真的像选美一样哈。上班要化妆的、烫头发的、涂指甲的，家里条件好的还戴个金手链的、金项链的，人家开口闭口就是那个种的，真的是很多的种，关键是风情万种。上海女人真的超级风情万种。中国最早的一部电动扶梯，1927年上海就有了。上海这么现代化？我记得我小时候到我同学家里去，他们家里是有抽水马桶的，但跟我说那个抽水马桶已经用了50年了。我们那时候学香港学的真的特别多。我以前那个发型就是郭富城那个蘑菇头。哦，对，很多男生都是那样。哇，好嫩啊，小鲜肉啊！我就跟魏总一样，天天舔别人。你看魏总，其实应该他是个暖男。我们一般管舔狗不都叫暖男？动不动就每多送一份《霸王别姬》。我不是很喜欢吃《霸王别姬》，就是个噱头啊。鸡炖甲鱼呗，对吧？但是这个菜我认识，烤麸。这道菜要做的好吃，可以让你感动到哭。四喜烤麸不是装的，四喜烤麸要用手撕。哦，那这个不合格。首先长得不合格，味道马马虎虎，还不错。为什么要撕开？撕开它可以有更多的孔洞，浸泡在汤汁里。你管这个叫什么？黄花。新鲜的叫黄花菜，干了以后就不叫黄花菜，猜猜。老黄花。还昨日黄花。昨日黄花比较有诗意。这个我们叫金针菜。那你为什么知道黄花菜不吃新鲜的？新鲜的黄花菜有微毒。一样东西变成干货，一定是有原因的。木耳为什么变成干的？新鲜木耳不容易保存，香菇不是不容易保存，新鲜香菇香味不够，去除水分以后可以把香味元素浓缩，所以有干香菇。后来为什么都变成方的呢？你撕开了跟别人吃过一样，不好看，就不撕了，切成方块了。烤麸是会上到上海人的年夜饭餐桌的。那当然。过年必有哦，这就跟在北京过年一定要有松肉一样。你做菜的时候，你要把吃你这道菜的人当你家里人。你有故事，我有饭，跟着鸟姐吃西餐。